好，现在全球现场我们来关注的是呢，大陆快艇的翻覆酿成了两位渔民死亡的案件。那么大陆海警已经宣布加强在金厦海域的巡查，这等于是加大对于台湾的施压力道了。更多的重点我们交给甄荣。大家早安，这里全球现场，我们持续带您来聚焦是中国大陆的渔船翻覆，导致有两名陆籍渔民无辜死亡的命案。这件事情已经发生超过了一个星期了。尽管我方的海巡人员和大陆方面是持续在协商，但是大陆海警还是持续加强在金门海域这边的执法。这是福建的海警在25号下午就宣布组织舰艇编队，在金厦附近的海域展开执法巡查。请通报你船的出发港、目的港。来此海域的目的 PC 1003B我是中国海警2202，请通报你船的出发港、目的港，通过这片海的目的。好，透过这个是大陆海警他们公布的画面，可以看到呢，大陆海警还特地利用了国台语双声道的广播，针对我方渔民喊话的意味可以说是非常的浓厚。而其中更是可以看到福建海警这一回派出的舰艇，其中有一艘的舰艇编号是2202，原本是大陆解放军他们海军的053H2G 型的飞弹护卫舰淮南号，排水量是超过2000吨，在2015年退役之后就改装编入了海警舰队，仅仅保留舰桥四周的四座双管37毫米的近防炮。这一回，这个福建海警出动的四艘舰艇巡查对台施压的意味，可以说是非常的浓厚。好，其实当然现在有非常多的解读了。好，外界就分析说，北京当局是正进一步的让我方的金厦禁限水域是逐步的消失。那继福建海警在昨天下午就宣布要组织这个舰艇编队在金门附近的海域来开展执法巡查之后，主管大陆渔政的农村部在昨天的傍晚也宣布调派了两艘渔政执法船艇在金厦海域这边开展渔业执法。两名大陆的渔民在我方海巡的执勤过程当中不幸死亡，金厦海域情势因此升级。那大陆海警在昨天出动了四艘舰艇巡查，其中这一艘编号是2202的舰艇，其实原本是解放军的飞弹护卫舰。另外，到底为什么？其实现在大陆跟我方在协商，而且这个过程一来一往是蛮多次的，但是还是都没有达成共识。其实现在前立委郭正亮就分析，这其中是含有政治动机的。这个202202舰啊，是本来是中国海军053H2G 飞弹护卫舰，那他现在移加海警之后，还保留了四门37那个毫米的舰炮。它有四门炮了，还有那个直升机的升降甲板，可以那个直九的直升机可以在上面起落了啊。这个一下就这个应该至少是2000吨以上啊。那目前是这样了，就是刚董哥讲到一个重点，我们陆委会没有地方的单位，所以直接就是中央陆委会直接辖管啊，所以他真的就是希望能够促成，台办来了嘛，怎么是泉州的啊？怎么国台办怎么不派个人来这样啊？结果他只见到那个泉州的台办副主任，那他来是让他也拒绝签字啊。所以大陆坦白讲啊，这个就是你的政治动机明显，而且我跟你讲，因为你。好，另外来关注的，虽然说这几天我们天气非常的寒冷，但是在南半球的澳洲是非常的炎热，受到极端炎热气候的影响，在维多利亚州这边连日来发生了森林野火，有2000多位的居民也被迫撤离。维多利亚州其实从上周四就开始传出了灾情，而由于风向的影响，火势是步步逼近了住宅地区，而目前已经摧毁了6间房屋，当地紧急也疏散了2000多个人，并且出动大约是1000多名的消防人员，还有50多架的直升机来全力灭火。由于当地预测在28号到29号之间会出现极端高温，所以当局也很担心这个火势可能会进一步的加剧。好，另外呢，其实在这个美国的部分呢，在这个今年底的选举，总统大选目前都在进行党内的初选，当然现在两党的候选人都在加紧脚步，希望可以拉拢在各个州的选民。而前美国总统川普呢，在党内初选的气势可以说是气势如虹。
红，他现在是以60%的得票率击败了前州长海利，拿下了南卡罗来纳州的初选。而跟川普一样同为是保守派，他号称是阿根廷版川普总统米雷伊。24号他特地到美国这边参加的是保守派的政治行动会议，见到川普本尊，两个人的互动可以说是非常的热络，握手寒暄拥抱样样都来。当阿根廷版的川普遇见川普本尊，两人一见如故，互相拥抱难分难舍。川普还喊出竞选口号，套在阿根廷上也适用。24号晚间，阿根廷总统米雷伊在美国的马里兰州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上和美国前总统川普会面，米雷伊瞬间变成小粉丝。米雷伊热情和川普打招呼，高喊总统，更说下次见面时川普就是美国总统了。两个人先是拥抱握手寒暄合影，同为保守派的两个人惺惺相惜，这是米雷伊担任总统以来第二次访问美国。虽然没有获得拜登接见，但23号米雷伊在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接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两个人相谈甚欢。阿根廷外长还特地辟谣，否认米雷伊和拜登不和。只不过从米雷伊对川普热情程度来看，阿根廷挺川普立场相当明显，而川普重返白宫之路初选之战更是气势如虹。I was just informed that we got double the number of votes that has ever been received in the great state of South Carolina. So that's pretty good. So it's a record times two. 在南卡罗来纳州初选，川普以60%得票率击败有主场优势的前南卡州长海利。海利得票率不到40%，也代表川普已经拿下4州的初选胜利，有望在共和党夏季代表大会前几个月获得提名。不过川普仍旧是有91项罪名指控缠身，能否顺利赢得党内提名仍有变数。记者综合报道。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